有一天普京居然会在美国记者的面前谈起中国的优势。在采访的过程中，普京非常直接地告诉坐在对面的记者，现如今的中国比俄罗斯要强大得多。那么美国的媒体为什么要选择在这个时候对普京展开采访呢？普京又为何会在美国媒体的面前主动谈起中国呢？中国与俄罗斯之间的综合实力对比又如何呢？2月8号，俄罗斯总统普京接受了美国著名记者卡尔森的采访。在采访完成之后，卡尔森立即将相关的视频发布在了他的个人社交媒体账号上。这是2年多以来首次有美国记者对普京进行采访。据卡尔森透露，普京还在这次的采访当中谈起了俄乌冲突的相关话题，所以很多人抱着好奇的心态点开了这个视频。普京在采访视频中告诉卡尔森，俄罗斯一直希望用和平的手段来解决俄乌两国之间的各种矛盾，只是乌克兰一直都拒绝与俄罗斯方面沟通。在过去的2年时间当中，俄罗斯从来没有拒绝与乌克兰展开谈判，但乌克兰在谈判当中所表现出的傲慢态度让俄罗斯极为不满，所以双方的谈判总是会无疾而终。普京特意告诉卡尔森，在2023年3月举行的伊斯坦布尔对话之后，双方根本没有在有关停火的问题上取得任何实质性的进展，这令他感到非常失望。普京还告诉卡尔森，在伊斯坦布尔会谈期间，俄罗斯与乌克兰本来就已经就一些条款达成了共识，乌克兰方面的代表也当场签署了这些条款。根据条款当中规定的内容，俄罗斯立刻撤回了原本准备向基辅进攻的几支地面部队，但不知道是因为什么缘故，在乌克兰代表回国之后，乌克兰政府的态度却突然来了一个180度的大转弯。随后，乌克兰的无人机便开始频繁地进攻罗斯托夫、莫斯科等俄罗斯领土，这让俄罗斯与乌克兰之间的矛盾出现了进一步激化的势头。普京强调称，乌克兰之所以一而再再而三地拒绝与俄罗斯进行和平谈判，这或许就是受到了西方某些政治人物的影响。在伊斯坦布尔与俄罗斯进行谈判的乌克兰外交代表阿拉哈米亚后来承认，前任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曾经向他发出建议，希望乌克兰不要与俄罗斯在谈判当中签署任何协议。后来乌克兰果然就选择了与俄罗斯继续对抗，所以一些西方国家始终都是乌克兰背后那只看不见的黑手。不过普京表示，他相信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迟早有一天会达成真正意义上的停火协议，两国人民之间的关系也终将得到恢复，只不过这需要一段更长的时间。除了谈到俄乌冲突之外，普京还谈起了俄罗斯与中国之间的关系，只不过普京在谈到与中国有关的话题时，展现出的态度让人感到有些意外。普京告诉卡尔森，俄罗斯的官员时不时就会在西方媒体上听到有关中国的恐怖故事，但以普京本人对中国的了解，他觉得这些故事存在大量虚构的成分。普京说，以他对中国的了解，中国的各项政策完全是出于自身的利益考量而制定的，中国的文化和相关政策不具备任何侵略性，西方的媒体完全就是在为了抹黑而报道。俄罗斯与中国是山水相连的邻国，几个世纪以来，俄罗斯与中国之间有着密切的沟通和交流，双方的民众也建立了非常良好的情感。如果中国的各项政策是具有侵略性的，那么他们早就与俄罗斯爆发过多轮武装冲突了。今天中国的实力要远远强于俄罗斯，但中国并没有趁着这个时候恃强凌弱。同时普京还告诉卡尔森，中国在未来的发展过程当中依然拥有巨大的潜力，俄罗斯和其他一些与中国友好的国家对此深信不疑。在刚刚过去的2023年，中俄之间的贸易总额已经突破了2000亿美元的大关，这是一个值得庆祝和铭记的历史性时刻。虽然目前俄罗斯的军事力量依然排在世界第2位，但中国人民解放军的迅速成长的确令人不敢忽视。普京提醒卡尔森，中国远比俄罗斯要强大得多，一个属于中国的时代正在悄然来临，美国和俄罗斯都必须学会如何与一个强大的中国和平共处。未来，俄罗斯还将在能源、科技等诸多领域与中国展开持续合作，这将给俄罗斯带来更多实实在在的利益，也将直接惠及到中俄两国的人民。普京强调称，目前中俄两国在一些领域的合作依然具有非常强的互补性，这也是为什么俄罗斯要在经济上持续向中国靠拢的原因之一。相比于美国动辄就对中国施加贸易制裁的做法，俄罗斯的做法显然更加聪明一些。因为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能够完全与中国在经济上实现脱钩，就连自以为强大的美国也不例外。这个关于普京本人的采访视频在卡尔森的社交媒体账号上迅速走红，但是美国国内也迅速出现了一系列针对卡尔森和普京的批评之声。有人认为，普京在卡尔森的面前对中国大加赞誉，是想将美国和西方国家的矛头转移到中国的身上。也有人认为，卡尔森在这个时候对普京展开采访，或许是想利用这样的手段间接影响未来美国的选举，甚至是美国的大选趋势。
总之，在舆论发酵之后，普京和卡尔森就成为了众矢之的。不得不说，作为美国社会中的知名媒体人，卡尔森本身就自带着许多流量。2024年是美国的大选之年，卡尔森在这个时候选择直接采访身为俄罗斯总统的普京，也的确会给自己带来很多争议。但争议往往就意味着热度，而热度便能够给卡尔森这样的媒体人带来更直接的利益。所以不管卡尔森采访普京是出于什么样的目的，当他走到普京面前的那一刻开始，他就已经成功了。因为卡尔森已经做成了过去2年当中许多欧美媒体人想做而不敢做的事情，这一段采访足够让卡尔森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名利双收了。根据卡尔森自己透露的情况显示，在申请对普京进行采访之前，他曾经遭到过来自拜登政府的强烈反对和阻挠，但共和党方面却对卡尔森的采访表现得非常冷淡。如此种种的情况的确让人能够感受到卡尔森背后所隐藏的政治力量。一直以来，以民主党为首的政客们都主张打压俄罗斯的力量，民主党麾下的媒体更是竭尽所能地诋毁和抹黑普京。所以，当普京在2024年以一个正常人的形象出现在欧美各国民众的视野当中时，最暴跳如雷的当然就是民主党的政客了。而对于美国的共和党人而言，俄罗斯并不是非常紧迫的威胁，况且相关的视频可以非常有效地打破民主党在过去为美国民众主动设置的信息茧房，这在一定程度上帮助了共和党的竞选工作。因此，不管卡尔森本人是否有意想借这次采访介入美国的政治，当他的视频被公布出来的那一刻开始，他就已经不可避免地被卷入了政治漩涡当中。至于普京在卡尔森的采访中主动谈到与中国有关的话题，这本来也是一种对事实的陈述方式。在过去的许多年当中，由于欧美各国媒体的极力抹黑和诋毁，许多西方国家的民众对于俄罗斯和中国的看法都有失偏颇，甚至有人对中俄两国产生了歧视性的思维。普京在卡尔森的采访当中主动谈起中国，其实就是想向外界展示中俄两国关系的密切程度，同时也呼吁西方世界能够客观理性地看待中国和俄罗斯。在当今的世界格局当中，中国的话语权和影响力正在与日俱增，这是谁也不能否认的事实。就连美国在碰到红海危机时，也不得不向中国求助。毫无疑问，中国的综合国力已经远远超过了俄罗斯，并且正在以一种令人难以想象的速度与美国这样的超级大国靠近。而中国的迅速发展必然会给未来的世界格局带来巨大的改变。当今这套由美国在冷战后所构建的一超多强的世界体系已经变得越来越难以维持了。美国必须正视中国、俄罗斯这些世界政治舞台上的后起之秀，并认真思考如何与他们和平相处。否则，美国不仅会在因为本国政客头脑当中的对抗思维逐渐陷入怪圈，他们未来也极有可能会直接被历史和时代的浪潮所抛弃。历史的车轮总是滚滚向前的，时代的浪潮也绝不会怜悯任何一个逆潮流而动的个人或势力。处在当下这样一个大争之势中，各国唯有张开双臂，才能拥抱未来。印度赢了，好日子就要来了。2014年5月16号，莫迪在他的个人社交媒体上发布了这样的一条信息。当时，印度大选结果刚刚公布，莫迪确认当选下一任印度总理。且不说他还没上任就把自己跟国家划等号的做法是否合理，如今10年过去了，印度人的好日子来了吗？从2014年到2022年，印度人均 GDP 增长了851美元，增长率为 54.5%。而同一时期，中国的人均 GDP 增长了5084美元，增长率为 66.6%。这几年，莫迪没少喊口号，但数据一拉出来，所有口号都成了梦话。从莫迪成为印度总理以来，这个国家唯一一个明显的变化是，他们的政府和民众都在变得越来越狂躁，而这种变化与莫迪本人的行事作风有直接的关系。在聊莫迪之前我们需要先弄清楚什么是印度人。莫迪的政治背景是印度人民党，而人民党的母体是国民志愿服务团。这些政治组织的名字听起来满满的人文关怀，可实际上他们对人民是有严格定义的。想要做印度人民，不仅得在印度生，在印度长，还必须是标准的印度教徒。在莫迪的政治生涯中，处处能够看到他对这种标准的遵守。2001年，莫迪就任古吉拉特邦邦长，转过年来，这个邦就发生了严重的种族骚乱。古吉拉特的阿约迪亚是印度教和穆斯林的双重圣地，在建罗摩庙还是清真寺这件事情上，双方争执了几百年。2002年2月，双方的争执再次演变成流血冲突，印度教徒从全国各地赶到阿约迪亚围攻穆斯林，造成700多人丧生。莫迪对外地跑来的印度教徒没有任何限制，
等事情闹大后，用公开宣称自己是印度教教徒的保护者。新一届地方选举前，他还特意举行了一场骄傲游行。经过这件事以后莫迪吃上了宗教仇恨的红利，他在印度教徒中的支持率水涨船高。2014年竞选总理时，莫迪不仅用宗教笼络人心，更用宗教仇恨攻击对手。比如国大党主张的世俗政策被他污蔑为对穆斯林的宗教绥靖政策。凭借这种损人利己的宣传方式，莫迪赢得毫无悬念。就任之后，莫迪也没有停下挑动宗教仇恨的步伐。在他任上，带有种族和宗教歧视的公民身份修正法得以通过，以穆斯林为主体的印控克什米尔被分成了2个中央直辖地，给予克什米尔和查莫自治地位的印度宪法第370条遭到废除。宗教仇恨政策帮助莫迪收割了海量的印度教徒选票，代价是伊斯兰教与印度教的矛盾愈发激烈。原本在90年代后销声匿迹的锡克教分离主义也再度抬头，而莫迪的应对方式是赶尽杀绝。在印度所有分裂势力中，锡克教的卡利斯坦运动是名声最大的。1984年，时任印度总理英迪拉甘地派兵打死了卡利斯坦运动领袖宾德兰瓦勒。仅仅过了4个月，这位2度执政的女总理就被她身边的锡克教警卫自杀了。此后的历代印度总理对待卡利斯坦运动的方式都是胡萝卜加大棒，这群锡克教徒也没有再闹出什么太大的新闻，双方都渐渐习惯了彼此的存在。但在莫迪时代，莫迪的一系列歧视性农业改革政策引发了锡克教徒的抗议。紧接着，连续3名卡利斯坦运动领袖在境外意外身亡。2023年6月18号的一起凶杀案中，卡利斯坦运动领袖尼贾尔身中34枪，倒在血泊中。这一次抗议印度政府的不只有锡克教教徒，还有加拿大政府，因为尼贾尔是加拿大公民，案发地点也是加拿大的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再加上此前2起发生在英国和巴基斯坦的凶杀案，针对锡克教的杀人计划已经扩散到了亚洲、欧洲、北美洲3个大洲，对其他国家的法律没有丝毫尊重。2023年6月23号，莫迪出现在美国国会联席会议上，并发表了一番慷慨激昂的演讲。民主是支持平等和尊严的精神，民主是欢迎辩论和对话的理念，民主是为思想和表达插上翅膀的文化。不论印度国内的穆斯林和锡克教徒是否认可这些听起来万分美好的辞藻，这套访问都取得了巨大的成功。这已经不是莫迪第一次在美国国会发表演讲了，之前坐在他后面的拜登现在已经在总统宝座上坐了快1个任期。而莫迪之所以不止一次的大张旗鼓的在美国国会演讲，美国国会也允许这样一位异国总理在此地制造自己的影响力，归根结底是因为他们有共同的大目标，唯独中国。每个人心中都有一颗躁动的种子，经过在国内实行的宗教仇恨政策，莫迪已经为他浇灌了足够的水分，接下来就要为他施肥除草，让这颗种子长成大树。中国就是莫迪的肥料和除草剂，针对中国就可以满足印度人的大国野心，进而在国内收割用不完的木材。最近几年，莫迪在向东看战略中跟越南、日本、澳大利亚等国眉来眼去，合作领域正在渐渐从经济向防务扩展。一条试图用来围堵中国的珍珠链在地图上越来越清晰。在印度的西边，莫迪同样有大动作。印度与以色列的合作早就存在，而且合作规模大、领域广，甚至包括预警机交易这种敏感合作。2023年10月，阿克萨洪水事件后，美国都还没来得及反应，莫迪就在个人社交媒体上发文：我对以色列发生恐怖袭击的消息深感震惊，在这个困难时刻，我们与以色列站在一起。即使国际社会抨击以色列入侵加沙的同时，也在指责印度偏袒以色列，但莫迪却从未放弃对入侵者的支持。当年10月27号的联合国大会上，敦促巴以停战的提案以120票赞成、14票反对、45票弃权的高票通过，为数不多的弃权票中就有印度的1票。莫迪之所以不分青红皂白地支持以色列，其目的还是扩大印度的国际影响力，满足狂热分子的虚荣心。只不过在付出了大量物力财力，透支了国际声望后，印度的影响力并没有多少实际的提升。东边的珍珠链对围堵中国越来越力不从心，西边的以色列没灭掉哈马斯，还惹恼了伊朗、胡塞、真主党等多个对手。在印度国内，被堵住嘴巴的穆斯林对政府的不满仍在加剧，是在沉默中爆发，还是在沉默中灭亡，都是未知数。但可以确定的是，一个数以亿计的群体可不是那么容易灭亡的。纵观莫迪的内外政策，总结起来其实就2个字：民粹。对于一个政党来说，这是获取民众支持的2字真言。莫迪背后的人民党深谙此道。印度独立前，圣雄甘地曾对西方的工业文明和政治制度大加批判。英迪拉甘地执政时，各种民粹政策层出不穷。
不知是否因为英迪拉遇刺的影响，90年代后的国大党开始极力避免民粹政策，这反而为人民党让出了发挥的舞台。人民党是在国民志愿服务团第3任领导人德奥拉斯的支持下建立的，事实上不过是国民志愿服务团的一个分支。虽然人民党的创建时间不长，可国民志愿服务团的历史却比这个国家的独立史还要长22年。国民志愿服务团的第2任领导人戈瓦尔卡在位时间超过30年，对这个组织的演变产生了重要影响。戈瓦尔卡在定义我们或我们的国家一书中说道，种族指的是拥有共同习俗、共同语言以及光辉和苦难的共同记忆。换言之，种族是同源的、拥有同一文化的民众集合。这句话有一个深层含义，即占据多数的印度教决定一切，其他所有宗教信徒靠边站。该组织的创办宗旨也被拿来与纳粹并列。由于受到全国上下几十年如一日的抨击，国民志愿服务团宣布从2006年起不再出版著作，而人民党就成了他们的发声筒。而莫迪赢得选举后的第一项政策就是向国民志愿服务团让渡部分公权力。莫迪赢了，人民党赢了，国民志愿服务团也赢了，但印度却注定要输了。靠民粹掌权的统治者不计其数，可古今中外还没有哪个国家可以靠民粹久居于世。在这方面，纳粹党就是一个血淋淋的例子。上世纪30年代的德国何其辉煌，希特勒用极端民族主义构建了一架无坚不摧的战争机器，可躁动起来的民粹思潮不会让德国野心不断膨胀，实力却渐渐不支。从德军踏出国门的那一刻起，就注定了德国日后的失败。而今天的印度，经过莫迪这个仇恨大师 2.0 的煽动，人民党语境下的印度人正在对国内的少数派和国外的中国、阿拉伯半岛跃跃欲试。可就凭那不到$3000的人均 GDP， 印度连走出国门的实力都不具备。因此，如今印度高层的种种行为，不过是在透支印度的国运罢了。